现在的科学界从唯物论已经走不下去了，所以想借由融合唯心论来解决现在的物理现象。可是现在的科学界所认识的心认为是意识，可是意识呢，它是生灭无常的心，既然是生灭无常的心，它是被出生的法，它没办法再出生别的法。能够真正出生一切的法是不生不灭的心，而这个心就是所谓三界唯心的心，也是万法唯识的事，也是玄奘大师所立的真唯识量以及所著的成唯识论的唯识。所以这个心这个事是哪一个呢？其实在经典里面就有讲到，人所有众生其实有八个事，所谓八事何等为八？一者阿赖耶识，阿赖耶识就是阿赖耶识，也就是真心如来藏。第二者是意，意就是表示是意根。三者意识，四者眼识，五者耳识，六者鼻识，七者舌识，八者身识。可是现在的科技，从原子、质子、电子到现在的量子力学，难道真的就是最细的粒子吗？事实上不然，在佛法里面就讲到，最细微的叫做四大极微，也称为灵虚尘。这四大极微就是地、水、火、风，也称为灵虚尘。灵虚尘呢，再细分下去呢，就是虚空，所以它是最小的粒子，而且它是原相。这个是佛在经典里面所讲的。那哪一个心能够出生四大、集齐四大、变现一切法呢？就是第八识真心如来藏，因为它具有大种性之性，能集齐四大，变现一切法。那个量子呢？那个是算是物质里面最维系的东西。那我们先一个前提啊，这物质是谁所生的？我们现在就告诉答案，就第八识如来藏，它能生物质，也能生心，它能生什么？第七识，第七识不够用，再生第六意识，第六意识不够用，再生前五识。它如果第八识够用，它就不用再生了啊。像我们开公司，如果够的话，就独资一个老板自己经营。不过的话，再扩大生意好了，人手多了，手忙脚乱，对不对？再变成扩大，对不对？然后才底下又有一个总经理，总经理不够，再有部门经理，部门经理再有各单位的科长。那我们眼耳鼻舌身呢？前五识呢？其实就是五个部门经理啊，对不对？那个意识呢？就是总经理啊。那个一根呢？就是董事长，他是点头做主。对不对？那第八识如来藏不能说，哎，自己要去参，是这样啊。那现在前提先知道了，我们这个前提已经知道，如来藏能生物质法，能生精神法。精神我已经讲了哦，前七识哦，就是不够用，不够用，再这样啊，这个可以关哦。我先讲这个次第可以关的哦。正确的经典对我们佛法的修行以及弘扬是非常重要的。那刚刚两位老师分别建议的是瑜伽师地论跟成唯识论。那瑜伽师地呢，我们知道说是弥勒菩萨所开示的，他法的内容非常的广哦，可以说是从因地到佛地都包含了那个修学内容。那也是玄奘大师回大唐后第一期译经的首部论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还有就是，其实也是大师他预计要西行取经，其实他一直想要取回的一部经典。所以由此可见说，瑜伽师地论对我们佛法的修行是真的非常重要。那另外成唯识论，我们都知道它是所谓的娄益十大论师的论著所写成的，可是
我一直在想说，能够留意出他们的论点，然后又可以指出说谁的有意是错的，谁的有意是正确的，那表示说玄奘大师他的程度一定已经达到一定的高度，才能够做出这样子正确的评论，不然根本写不出来。所以我觉得成文士论也是很重要的一部论，所以我赞成两位老师，也是这样子跟大家推荐。